上公大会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现在离婚率这么高，所以呢，再婚家庭的比例也会很高。那么这个继父母也很难为，应该这样讲，因为我们有太多白雪公主的这种童话的影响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要从高凌风大哥认女的这个新闻呢，来跟您探讨这个问题，看看来宾有谁。蔡小兰只是一人抚养丈夫两任前妻小孩，曾有过很长的磨合期，非常了解为人继母的心路历程。王月虽两性专家，辅导过无数再婚家庭，对继父母与前任婚配以及子女间的互动有独到看法。刘俊耀资深媒体人，曾与前妻协议孩子探视问题，对于高凌风为何会如此的思女心切有深刻体认。邓慧文精神科医师，首次小孩面对父母再婚的冲击，对继父母教养非亲生小孩的压力有专业分析。狄志伟娱乐记者，首次演艺圈第一手内幕消息，对艺人再婚之后的家庭与亲子关系有深入追踪。哦，爸爸，为何你走地匆匆，来不及牵，来不及告。清唱牵不到你的手，高凌风留下男儿泪，要找三女儿。觉得好，他好，很温柔，也很聪明。他还是知道我是谁，结果第二天正好一个记者会，我就跟他拍了一张照片，变成了唯一。要找的就是照片里的小女孩，也是他和第二任妻子文杰生下的女儿。当年经商失败，夫妻离异，事后高凌风只见过小女儿一面，后来因为男朋友反对断了音讯，看了电影《送行者》，心中有感触，怕女儿和自己都在原生中留下遗憾，决定出面寻女。提醒我的前妻，如果女儿在美国，你也要想办法安排我跟她通电话或跟我见面，否则我会用一个做父亲的方式，在一个月之内，如果她没有让我跟她见面到或联络上的话，我就会请求警方协寻。强调自己绝对不是在炒新闻，亲情呼喊，只希望女儿出面再续天伦了。节目开始，首先告诉各位一个好消息，这个是单亲的天空，作者呢是黄月虽老师，那么今天也非常荣幸他也来到我们的现场，那这是免费索取的 OK 哈，因为呢不管你是什么样的情况之下成为单亲，那么所以呢你可能都需要一些帮忙，那么这条路不好走，那么可以透过这本书呢自己有一些学习跟了解，是免费嘛哈，对，免费，怎么索取？只要打我们单亲儿童文教基金会，就可以知道我们的地址，然后我们就马上会帮你寄去，你连邮资都不用付。OK， 请黄老师先送我一本，这本就送你，不用钱。你的困难是你的小孩没有跟你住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我的困难，对呀、啊，因为离婚之后，不止没有住在一起，是其实我也很难看到他，所以你可以了解高凌风的这种心情。Of course， 呀、yeah ，那问一下狄志伟，高凌风的这个女儿是跟文杰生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也就是他们很快离婚了之后，再也没有联络了吗？也没有，应该是讲说高大哥跟文杰结婚两年，然后第二年生了这个小孩，然后离婚之后他就有一段时间没有看过这个女儿，好，一直到女儿大概9岁还是10岁的时候见过一次面，然后就再也没有看到她了。那他跟文杰离婚之后连一点往来都没有，他每个月不用付一点抚养费？应该没有，他们是协议嘛，协议好。那当然，今天是高大哥他自己太多情嘛，那所以让文杰对他就是失去信心了。所以离婚的条件是，我也不要你赡养费，反正你就把小孩的监护权给我就对了。好，那当然，唯一他那个文杰他到这个美国去生活，他也组了自己的家庭嘛。那因为其实文杰他在几年前有回来过台湾，文杰又再嫁了。对，他就是有另外的家庭了。那当然，这个女儿也叫别人爸爸了嘛。好，那当然说，在几年前文杰他回来台湾的时候，就是那时候我有个机会也有采访到他，那就有当然就是我会去采访他，一方面是好久不见，那二方面就是问一下。那女儿呢？跟高凌风有没有联络呢？那就那时候他的心里是觉得说女儿还小，他觉得他已经有适应了一个继父了，他不希望说这个时候呢又有其他的关联，所以他站在一个就是妈妈的立场，他觉得说反正当年你也没有这个小孩从小到大你都没有参与嘛，所以也不需要让你来参与，因为现在已经有别人来帮你照顾他了，所以在那个时候呢他是觉得
这个时间还不宜让他们有任何的联系、嗯嗯。可是其实高凌风的这个女儿是知道她有一个明星老爸，而且是高凌风哦。她、是觉得说，因为女儿已经成年了，她、女儿现在已经22岁了。啊，对啊，她跟文杰生的那个22岁了。对啊，已经成年了，超过20岁啦。对，所以说他觉得说这个小孩子长大，他成年了嘛，他应该有的权利，就是比方说，就他来讲，高大哥一个60几岁的人呢，他当然他是不缺小孩了，因为他很多孩子嘛，可是他心里总是有个遗憾呢，他觉得说，当这个时候如果已经22岁了，如果这个女儿要跟高大哥联络，其实一点障碍都没有。是啊，所以后来文杰也觉得说，我不能去左右女儿什么，她如果愿意，她就会跟你联络。所以后来他就跟他联络了嘛，但有条件啊，条件就是说，爸爸你不能到处再去讲我们的事情，这样哈、所以说后来我们要跟高大哥再问一些比较 detail 的事情，他都不愿意再讲。那问一下邓医师，就是说，高大哥其实很快后来也再婚，也有生了很多小孩哈、可是男人是怎么样，到60岁才突然想把这个一路所生的小孩通通捡回来？我觉得倒不是所有的男人都会，但是我感觉有些人到了所谓中年或中年以后，会回顾自己的人生。那有些人就会想起某些遗憾，或是某些重要的人对自己的评价。我可以想象高大哥的心情，如果当初他是因为生活，因为两个人的协议没有去探视女儿，或者没有再往来哦，那会不会有一天就历史上的评价，我指的是他的女儿的历史，会说爸爸是一个明星，我也知道他是谁，但是他从来没有尝试找过我。会不会高大哥觉得说这个评价，女儿如果是这样认定他，这样记忆他，然后孙辈一直这样传下去，是一个他所不能承受的加在自己身上的东西呢？